小时候还有一个熊猫眼，哦，后来老了那个那圈没了。那边有一瘸狗，他每天去看那只瘸狗去。来来。来来，这儿有水。快快快快。好吧，这儿，啊，好不好？你都记得怎么走是吧？别老走错路，爹真笨。哎，你不怕水了吧？啊？你小时候不怕水，你后来怎么怕水了？啊？这儿的栏杆啊，每天都有那个民工用水洗一遍。这种洗地的方式跟越南、印度、阿拉伯都是，他们都不仅扫地，而且洗地。嗯，用水把地洗一遍，可能是那种低纬度的水多，另外那些人也习惯沐浴。这棵树大吧？啊，这棵树比奶奶的树还大。哎，周又马！哎呦，我您戴一戴口罩，我认不出来。越南越共来了，越共来了，坐坐坐。您怎么跑这儿来了？我刚从您家门口过，我看您眼睛像大眼睛，不像我们人。哎呦！你怎么这浑湿的呀？这刚玩水去了，不送孙子了？我不送孙子。我一看您这大毛胳膊，我就干嘛？我又不敢认。买哪儿买的烧鱼？就你们李记。哦。我从那边绕过来的。您看您就是好，国际友人就不怕狗。好多人滋哇乱叫，我这狗都是国际模范。我这是陈志健他们家的狗。哦，是吗？特干净，特别干净。您是坐这儿发什么呆呢？碰见愁事了？没有，缅怀革命。没有，想心事儿。想心事儿，那您接着想。您还住那儿吧？对对。啊，那我哪天找您？您接着想。可是我看您那儿发呆，走了。嘿，您一看，他一说他懂，说您想心事他马上安慰您了。快走，快走，快走。我一切都好。哎，一切都好，他这个走，个人词，走，走，宝贝儿，走，说你走了，走了，走了。我现在老玩这小玩意儿，走了啊！我哪天看进去？哎，这是马海德马大夫的公子。哎呦，怎么在这发呆呢？哎呀，他们家住对面，就应该就住这个小亭子后边。哎呀。周又马他爸是第一个加入中国国籍的外国人，他爸的名马海德都是周恩来给取的。那会儿，马海德是和埃德加斯诺两个被共产国际，那时候毛主席找共产国际要一个胆儿大的讲真话的记者，要一个治病的大夫。哎，您好，哎。
马爱德是治性病的，在上海给妓女检查身体发执照。马爱德从上海出发，拿着一箱子，箱里边装个120相机，装20个胶卷。到郑州又上了一人，又抽雪茄，又吃巧克力，就是著名的埃德加斯诺。他们俩一块到了延安。斯诺采访完了，赶紧走了，出去发稿去了。马爱德就没走，参加了红军。所以那个以后新中国，马爱德是0001号加入中国籍的外国人。开真好是吧？你看那老爷爷想心事儿呢，你过去安慰他是吧？